警察一进来，刀就对准警察了。徐一凡说话，把刀放下，把刀放下，谢师尊。再来啊！哎，没错。你出拳太快了，梅老师来提，就这意思啊。OK， 这个定一下就好。把他放下，挟持警察，你罪加一等啊！我和他同归于尽。预备，开始。晚上好。好。